我从来没有觉得我们是可以做恋人的关系，所以请你以后对我的感情不要再越界了。今天呢，微微也会来。你怎么不提前和我说一声？我提前跟你说了，你还会来吗？哎呀，我知道你们中间现在呢，可能有那么一点点的误会，但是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有什么事情不能在一块儿当面说清楚啊？也对，确实有些话应该和他说清楚。顾西西来了没？西西是来了，但是应该在上面换衣服，可能需要一点时间。记住了啊，过会儿微微就是穿这个，记住了啊。知道了。哦，来了。跟我来一下。有些话我觉得我还是要跟你说清楚。对于我们的关系，这些天我考虑了很久。这么长时间以来，我们好像已经成为世界上最了解彼此的人。但是我发现我们错了。也许我们只是不小心顺应了别人的误解，也或许只是一种习惯。我们都误会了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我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但也许你认为的喜欢，也只是一种错觉呢。至少在我心里，我从来没有觉得我们是可以做恋人的关系。所以请你以后对我的感情不要再越界了。而且我现在已经有喜欢的人了，所以以后我和你也应该保持适度的距离。你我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但也许你认为的喜欢，也只是一种错觉。至少在我心里，我从来没有觉得我们是可以做恋人的关系。所以请你以后对我的感情不要再越界了。所以以后我和你也应该保持适度的距离。